这相机不是我送给振东的吗？怎么在你这？他一直在我手里。这是你送给我的蜜月礼物，我找到了，就是彭振东。如果你还是不信的话，你看，是我。 你以为拿个破相机弄几个破疤就可以假扮彭振东吗？你不叫求婚吗？拿来。夏曦，我们两个就像在不同的时空，没有办法交集。我经常会从梦里惊醒，或许你也一样。 我经常望着星空发呆，或许你也一样。我不敢去动物园，因为我害怕看到梅花鹿，但又很期待。或许你也一样，因为我深爱着你。你说你是彭振东。 十年前，你从我手里把嘉欣领走，你承诺说会给她幸福的生活，不离不弃，你做到了。这十年，嘉欣过的是什么样的日子？你知道吗？就像他说的，他伤心。 难过、委屈的事，都是我陪在他身边。就算你是彭振东，回来的也已经太晚了。为何留不住你手心的温暖？为何想不起我原来的勇敢？命运太糟。 让我们相遇又分开。哦，那些美好还刻画在心坎，我能拥抱的却只剩遗憾。思念太长，然而心不太短。 思念太长，让爱心不太短。嘉欣，你不能嫁给他，因为我爱你。我说我爱你。 我现在说了，我爱你，大叔，你也别跟我绕弯子，你到底爱不爱我？对不起，是那种真妹妹一样的。忘不了你心跳在我耳畔，两个人在风中十指纠缠，满心期待。 你和我说好的未来，为何留不住你手心的温暖？为何想不起我原来的勇敢？命运。
太草率，让我们相遇又分开。哦，那些美好还刻画在心海。哎，不要过来哦！你们不要人多欺负人少，别拉我手！不要，别，你拉我手干嘛？思念太长，然而幸福太短。我就是彭振东。算你运气好。什么意思？我已经想好了，如果你不跟我道歉的话，我礼物就不给你。那到底是什么？蜜月礼物。振东，你为什么不回来找我？到最后都要转弯，难道爱快乐后必须心酸？万水千山，到哪里才能不再孤单？嫁给我吧。这也太突然了，先生，你搞错了吧？他只是把你扎伤，用不着以身相许了。我结婚了，这是老公。才认识一天就结婚，你不觉得有点草率吗？我都把他挺扎伤了，当然负责任。那些美好还刻画在心坎。早知道扎一下结婚，你可以扎我呀，我也能扎嘛。思念太长，然而幸福太短。宝宝，要不咱们先回家吧？你先回去吧，我一个人待会儿。要不咱们就把相机的事实告诉嘉欣。不行。我知道这可能有点天方夜谭，但你仔细的跟他解释，也许他就能相信了呢。再说了，实在不行你就再带他回到一次十年前，不就完了吗？无恙，你有没有想过为什么只有我们两个会记起前几个时空的记忆？也许我跟你都经历过此事件。以嘉欣的性格一定会亲自试才会相信。可是这样的话他就会记得所有的事情。这样一来他被杀的记忆也会复苏。他已经没有痛苦十年，我不能让他再继续痛苦下去。总而言之，我不会让他再想起来。我觉得吧，嘉欣嘴上不承认，可是他心里已经承认你是彭振东了。他只是接受戒指是故意气你，气你这么多年不出现。我知道，真相不能说，要不就来个善意的谎言吧。骗他？不是啊，善意的谎言，重点在于善意。你总不能眼睁睁地看他嫁给杜凯呀、啊？问题是，你怎么解释这么多年不出现？总该有个理由啊。姑娘，姑娘，需要帮助吗？这是我们筹办的慈善拍卖会流程方案，您公布。喂，是我。什么？高烧39.5度，一定是昨天晚上产生了风寒。不过我们已经给他输了液，今天就应该可以醒过来了。佳佳，是怎么了？
没事啊，潘叔来了。潘总，我看宋小姐的眼睛有点浮肿，应该是昨天晚上哭过，您看会不会跟韩荣飞有关系？我担心你昨天晚上状态不太好，来吧，先吃早餐。我先没胃口。哦，对了，围巾我给你织好了，戴上看看合不合适。佳欣，你开门啊！你听我当面跟你解释，佳欣，我去处理。哎，别理他。我说佳欣，听我给你解释。十年不出现，现在再解释，你不觉得有点晚吗？姓韩的，我警告你，不要一直在这样骚扰佳欣了。如果你坚持这样做的话，我现在要报警抓你。我十年没来见你，主要是因为我才想起你，我失忆了。这理由光是骗子就用了三次，你就会相信你吗？我是真的，我是真的。那我问你，你说你失忆了，那佳欣八九年前寄存的信件和相机为什么会被人取走？那是吴耀拿走的，他是我兄弟，他过来清理东西时候发现的。如果是吴耀拿走的，他为什么不直接还给佳欣？他怕佳欣毒死人，怕他伤心。那我再问你，你恢复记忆以后，为什么还要来做佳欣的助理，而不直接告诉他？主要是因为潘志武的关系，你先让我进去，我给你好好解释，不好吗？还有最大一个漏洞，为什么佳欣十年前就见过你，精神病人先生？我也不知道，我应聘的时候他就只是说我精神病。还很亲切的样子，我为了应聘成功，所以你说什么？佳欣，我说了这么多，你能相信吗？我说的都是真的。哎，下去！啊！哎呀呀！我出去看看。不，你咋在这儿呢，老婆？等你啊。你是不是知道有礼物？哼，果然是心里有鬼啊！说吧，去哪儿了？什么有鬼呀、啊？我一直都跟菲菲在一起呢。你要不要出去看一下？外面的盆栽都碎了，那家伙趴那儿不动。你爱我吗？当然了。吻我。吻我。对不起。不用说，不用对我说这三个字。哎呀，我好乱了，我都不知道我在做什么。好，那你好好休息一下，我先走了。等等。这个我会为你留着的。失忆？你继续编。真的？你想啊，大爆炸呀，
砰，把所有人全都崩进海里了。虽然捡回了一条命，但是呢，脑部受到了强烈的刺激，所有的记忆全消失了。行了，别装死了，再装就不像了。还不起来？你再不起来，我走了。我就知道你不会不关心我的。证明，证明你就是彭振东。你可以问任何关于我们两个之间的问题，我都能答上来。我不相信你，我只给你五秒钟，你说不出来，我就报警。就五秒？五、四、你等等，三、二、一。我以为爱到最后不会心碎，我以为能一遍遍把你寻回，爱你一个人就足够，再为你放手一搏，我们都没爱错，也何必要软弱。 I've been waiting， 凭什么让我等你十年？ I've been searchingFor you， 你有没有，我但凡有一点奇迹，我都会回来找你。我知道，我知道我现在说什么都没有用。我唯一能做的，就是让任何人、任何事情，永远不会将我们分开。进来吧。小强，没事。小强，你醒了，是不是口渴了？我说你喜欢喝这个小杨乳酸。谢谢潘叔。小强，你到底怎么了？怎么就昏倒在公园里了？是不是因为那个韩如飞？乔乔，我答应过苏兰要好好照顾你的，再过几天就是你妈的忌日，你这样我怎么跟她交代呀？嘉欣，饭好了，下来吃饭吧。你进来坐，我有话跟你说。杜凯说的没错，为什么十年前你和我老公同时存在过？嘉欣，十年前游艇大爆炸，医生给我做了换脸手术，这张脸的全现证就是那个精神病。这么离奇？我可以给你所有的资料和相关的联系电话，你可以去核实。如果你愿意听我的故事，我可以全部讲给你听。说。我们第一次见面是在日本的一个小旅馆里，那个时候你突然间闯进来要看梅花鹿。你谁啊？哎，我们去看梅花鹿吧。然后我们迷路了，星空下拍了星轨图，
度过了这辈子我最难忘的时刻。第二天，我们去看了相机展。你对我说，第一眼喜欢的东西就要马上拥有，所以我向你求婚了。嫁给我吧。这就是为什么你会觉得韩若跟彭振东这么像。那你为什么不跟我坦白？我看到杜凯这么照顾你，我甚至有想过要退出，永远不打扰你。但是我根本做不到。嘉欣，我真的没办法失去你。所以，我应该要叫你彭振东，还是韩若飞？叫我韩若飞吧。过去的事情，你妈都过去了。若飞，我相信你。你说的对，过去就让它过去。但如果你真的是振东，你就不能伤害乔乔，她是个好女孩。妹妹，乔乔呢？乔乔，你问我，我还想问你呢。他没跟你在一起啊？他没在家。你最后一次见的什么时候？前天，我们公司在放烟花呀，就是弄成那个鹿的样子。鹿我看见了，他当时在哪里？他应该跟杜总在商量协调放烟花的时间吧。他跟杜凯在一起。哎，你都没告诉我怎么回事呢？喂，哪儿呢？我没到家呢，怎么了？乔乔失踪，他应该听见我前天说的话了。前天晚上宋乔乔也在。糟了，我是说万一他要是听见了，他要是告诉潘主任，我们就前功尽弃了。他先不跟你说了。潘总，看到乔乔了吗？没有。出什么事了？没有，我找他有点事儿。但他手机也不接。你最好不要骗我。如果乔乔出了什么事儿，我饶不了你。自己找上门来了。正好，这里是医院，找 CT 方便多了。嘉欣怎么样？杜凯，咱们这么多年朋友，这些年你也知道，我一直在撮合你和嘉欣。你想说什么？我本来觉得只有你才适合嘉欣。放弃吧。放弃什么？嘉欣呀，我早就放弃了。我是说你没有必要等他下来。难道我连做朋友的关心都不能有？嘉欣只有在韩若飞身边才能够真正的平静下来，他们两个是不可能分开的。我知道，我都知道，我只是想关心他，照顾他。可是他需要的不是你。接电话，接电话。请问是宋乔乔小姐的朋友吗？你哪位？晕倒了？哪个医院？谢谢。哎，干嘛不直接通知秦汉呢？潘总说了，这个韩若飞警惕性很高，让他自己过来问可信度更高一些。对了，
我一会儿会想办法让韩若飞走楼梯，你就在楼梯间等他，弄晕他之后直接送到 CT 室。明白。这次煮熟的鸭子都送到嘴边了，要再让他飞了，潘总可就不讲情面了。你废话不少啊。我认识了多少第一次都给了你吗？早就说过了，韩志勇这个人不好对付。那我们接下来该怎么办？别激动了啊！不好说啊，分明的事儿。你看你啊，现在任务已经失败了，那你只有两条路可以走。什么呢？一，那就是跟我们合作；第二，就是回去找你们家潘志勇。但是你想想，你任务失败了，潘志勇会放过你吗？再说，你不就是为了点钱吗？潘志勇他能给，那我们也可以给，而且我们可以出双倍价钱。我觉得你好好考虑考虑这事。怎么样？一切顺利。CT 照一出来，不要经过任何人，直接交给我。恭喜潘总啊，马上就要知道事情的真相了。你到底是不是彭振东，就看你有没有整容的痕迹了。你确定没有取错？肯定没有。难道真的只是巧合啊？潘总，这姓韩的也快醒了，要不要动手？先不要着急。乔乔很在乎他，如果真是我搞错了，那受伤的只会是乔乔。那您说他醒了之后会不会怀疑咱们？他凭什么怀疑我们？他又不知道是我们动的手，他有什么证据？我先去看一下乔乔醒了没有，我想知道他跟韩若飞之间到底发生了什么。Thank you.
你对乔乔干了什么？这是我们的私事，麻烦你给我们一些空间。乔乔的事就是我的事，你今天必须跟我说清楚，你到底干了什么？潘叔，你先出去吧。 小乔，其实我有很多话想对你说，但也不知道该怎么说。你能送我回家吗？哟，潘总在这儿？你来干什么？ 这不是来看看乔乔吗？听若飞说他晕了，哟，现在方便吗？没关系，等会儿该行。哎呀，那等会儿再说吧，乔乔。 还记得我之前跟你说过，我们之间有些误会吗？其实我心里一直喜欢的是徐嘉欣。你是不是觉得我特别傻，又自作多情啊？其实你早就知道，从度假村开始。 我就能感觉到，你看嘉欣姐的眼神，给她包扎伤口用的头巾，都是在提醒我，我不傻，只是我不愿意去想，不想去相信。小乔，你是一个好女孩。 你是在给我发好人卡吗？为什么不早点说，好让大家看我的笑话？从今天开始，这是你最后一次送我回家。现在，我只想好好休息一下。 乔乔没事就好，我觉得他现在需要静一静。哎，你说姓潘的那面，他得多久能发现 CT 照片有问题啊？应该马上就会发现。怎么了？天哪，我怎么比猪还笨？ 对不起，潘总，我醒来的时候，他们已经把计划实施完成了，我是怕被您责备，让您失望，才没有和您说的。谢谢潘总啊！你要是再失手，就跟我永远消失。
要不然我再找个人跟韩若飞。韩若飞太聪明了，两次失手已经打草惊蛇了。如果他是彭正东的话，那他最大的弱点就是他母亲。您的意思是，我让你筹备的那个慈善拍卖会准备的怎么样了？我都已经安排好了。把时间改一下，要提早。拍卖地点也改一下。啊，是。宋乔乔，那你都解释清楚了吗？我解释了，他还需要一点时间。我也跟杜凯说了，我说我基本上确认你就是彭振东。他一直陪在我身边，陪我度过很多难熬的时刻。有时候我会想，如果我当初可以选择他，也许就不会这么痛苦了。你后悔吗？后悔选你吗？后悔爱上我。这十年的分离都是因为我。晚安。我给你上镜吗？不用了，你这张脸啊，我还没有看习惯。你继续睡沙发吧。我没后悔。醒了，好深啊！深。你好，您的快递。什么啊？啊，没什么，水电费我已经交过了。喂，韩总，刚收到一份金风集团发给你的邀请函。是慈善晚会邀请帖吗？是。周三中的22点，奇妙的时光之旅。这些都是我背着潘总偷偷拿出来的。这不是真的，嘉欣姐和潘叔不可能。谢嘉欣根本就是一个庸俗的败家，他擅长的不是演戏，而是玩弄男人的感情。拜金又怎么样？我也不是第一天被洗。所以你接受韩若飞，也是因为他是时尚帮的老总。请问谢小姐，新闻报道和照片是真的吗？这件事情肯定跟潘志勇有关系。